大家好，我是晶晶，欢迎和菜鸟晶晶一起收看《时空间最强人》。这是一个23万对26万，左边的23万，右边的26万，阵容大家都看一下吧，都是一些成型的阵容。这边一号位的老子应该是以这个养成老子为核心目标，所以这个老子就是不会轻易奥义的，应该是养成了很厉害了才奥义。很不幸，这边左边的四代奥义的时候提前被对方的普攻打到了，结果奥义没有出来被打断。这一个回合就是老子这一方的选手确实是亏得比较大，幸好他这边加盾加得比较厚，不然的话这一下子伤血伤的可是真不少。不知道是不是左边的选手看过右边的这个布阵了，他这个老子的位置很容易养成，有三个，就是三个忍者普攻可以打到他，要越打他的这个忍术就会越高，养成效率也就越高。其实现在的这个追打还看不出来，就是伤害还不算高，所以以他们这种就是战力的选手来说嘛，只要打不出暴击来，那个伤害就是可以忽略的，因为他们的血量都是非常高了，你要打不出暴击来就等于没打一样。所以这个土主只要加一点护盾，哪怕没有治疗也一样很轻松的养老子。我觉得这样的话三个人打这个老子都会被点燃，然后老子这个养成效率又这样高，可能到五六个回合的时候老子就会拍地板，拍这一下下去应该神男肯定是会被拍死。神男还是要打死的，不然他的这个纯忍术的这个奥义对老子的伤害还是很大的。这个金明的奥义肯定能触发三十连之后一个全体点燃的追打，这个也是相当的痛。这回四代奥义没有问题，奥义出来了。这个每次打老子都会被点燃，这个确实是太亏了，这样被点燃烧下去的血每个回合累积起来真的是很可观。还好这个老子他养成是防御加忍术，如果是忍术加抗性的话，那就更加的无敌了。又来了一下，鲨鱼开结界，这个开了好一点，稍微能挡下刀，只能挡下四代的刀。下个回合我想老子应该会拍了，我觉得神男的血量应该一下子就拍死了。看看他会不会在下个回合拍地板，那个威力应该是相当强的，即便是不暴击的话应该是很高了，因为忍术已经增加了很多很多了。看，不想让再吃神男的奥义了，一掌将神男拍在地上，然后这个金明一个奥义，看一下这三十连的追打吧。这个时候，这个三十连的追打已经相当痛了，哇，暴击了4000多。这就算是对方26万战力的这种防御或者抗性，也是承受不了的。哇，四代又趁机补了一个丸子，
一个回合三个奥义，然后最后金明打死了鲨鱼，很精彩的一场养老子的比赛。好，第二局开始了，看看右面的选手应该是更换阵容了，看这个样子啊，宇智波鼬，宇智波斑。左边的选手并没有更换，还是原来那个阵容。哦，这边是宇智波鼬、宇智波斑和宇智波止水。哇，这个宇智波三大主力，这个阵容也是相当强的。但是为什么一定要正？因为他调整了阵容，为什么还是三个忍者正对着这个老子啊？正对着老子，这不是帮他养老子，而且点燃自己吗？正对土主或者正对四代多好啊！这是什么思路啊？反正这边依然是金兵奥义之后，全体点燃。由于宇智波鼬的关系，就算他们三个正对下面也都是打老子。哦，要是这样的话，与其这样，还不如我趁他还没养成好，我就把他给秒了。可是我想，这个思路好像不太成功，因为刚才看到了这个老子是相当的硬的，应该不是那么容易打的。哦，他这回提前拍一下，是因为对方有结界。不可以让对方有这个结界，在这个结界里这么打他。这个宇智波鼬的这个装备也是很难带，因为如果你不带控制的话，就是不带八门不带控制，你就很难控别人。如果你带了的话，自己的攻防又受到影响，所以有点难。因为这种攻击型的忍者，你总不能给他配个葫芦带着吧？这个老子应该很难杀掉的。因为他每个回合回的那个血量就已经相当高了，越打他每个回合这个回的越多。一个回合可以回2000多，他这个追打也是越来越强了。确实这个金明配老子确实是很强啊，这个组合太黄金了，原来我就讲过，感觉有点无解啊。等一下，下次这个老子再拍地板的时候可不得了了，一拍应该宇智波鼬首先就扛不住了，因为止水有闪避还好，还是一如既往的打着老子。因为这个到了高级之后，好像是加这个抗性确实非常重要。因为那个土主吧，他加了抗性之后，他每次加的那个盾吧都非常的厚啊，你加的那个盾居然一次普攻都消不掉的，这个就有点不合理了，太强了。应该是老子快可以拍地板了，这一拍可就厉害了。然后金兵奥义看这个追打，哇，这个止水直接被这个追打打死了。这一拍，哇，出乎我意料啊！宇智波斑、宇智波鼬全没有倒，真的是，果然是强悍啊！
不过血量太低了，这下解状态四代又可以奥义，四代奥义就带走土主了，我觉得。啊，他并没有奥义与直播班，如果奥义与直播班的话，就全怕了，应该是，就剩下右神了。右神完全打不动老子，你看他盾都破不掉，你看这个土主一次加盾得加多少，太多太厚的盾了。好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晶晶，再见。